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动漫三分钟，我是你们的豪哥。老规矩啊，是咱们的猜图环节，大家可以猜猜视频中映出的角色他是谁，答案就在本期的视频末尾处揭晓答案哟，一定要看到最后时刻。我们平时看奥特曼也许啊只注意到了奥特曼与怪兽打斗时华丽场面和勇猛的表现，但是很少有人去关心怪兽，其实啊这些又可怜又可恨的宇宙怪兽也是有等级划分的，你知道吗？在奥特曼中啊，普通怪兽占了绝大部分，像巴尔坦星人啊、百慕拉等啊都算，但他们的实力比较一般，这些小怪兽啊，奥特曼们一般都不费吹灰之力就可以解决掉。像这些啊低等级的怪兽，有些甚至人类都可以解决掉啊。而所谓的中等怪兽，则是比低等怪兽要强很多的怪兽。例如啊，在艾斯奥特曼中出现的强波王，虽然号称是艾斯奥特曼中遇到的最强超兽，其实实力啊也就那么回事吧。只不过由六个让艾斯奥特曼头疼的怪兽躯体合成的，最终啊也是被艾斯奥特曼的究极断头刀所斩杀，但总有一些怪兽会让奥特曼吃尽苦头，这一级别的怪兽就很厉害了，比中等怪兽可是上了不止一个档次。这种高等怪兽啊，是一个奥特曼是解决不了的，要一群骑上，经过群殴之后才能将其击败。而且啊，有些怪兽还需要出动更神秘的奥特曼神秘四奥才能击败，像海帕杰顿、贝利亚、黑暗皇帝、安培拉行人等等都算是在内啊。最后令人绝望的最强怪兽，都是超级牛的角色，且不死不灭。最后呢，还有一些令人绝望的比较强的怪兽，这些啊角色都是非常牛了，有着自己的特殊技能，比如说这个夜蝠，它可以无限的再生。据网上流传啊，有些神秘四奥都不是夜蝠的对手。还有说啊，例如卡拉法尔大帝，只要一出现，所有怪兽恐怕都要瑟瑟发抖，臣服于脚下呀。好了，现在豪哥公布本期的猜图答案了，小伙伴们，你们都猜对了吗？好了，喜欢看豪哥讲解动漫视频吗？一定要搜索关注豪哥的优酷号"动漫三分钟"，咱们下期再见哦。